看东京走的桥，我是韦恩。今天我们要来介绍东桥私房推荐东京十家必吃餐厅。好，那在开始之前呢，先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挑选的标准。第一个就是东京有太多的餐厅了，我们不可能吃过全部的餐厅嘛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从我们在这三年来啊，吃超过东京100到150家的餐厅当中呢，去挑选我们觉得好吃的。第二个就是我们没有去挑选米其林星级或是非常昂贵的餐厅，像是一餐可能呢要超过4000-5000块台币的，我们挑选的是呢比较符合一般的观光客的价格带。第三个呢是我们有挑选出10种不同种类的料理，避免呢重复性过高。客观的标准呢，我们使用的是タベログ3.5分以上。那简单介绍一下哦，タベログ呢，它是日本流量最大的美食网站。那在上面呢，网友的评分呢，只要超过3.5分呢，就算是还不错，蛮好吃的料理。第五个最后一点就是呢，由于大家对食物的看法都是非常主观的，所以我们今天所介绍的餐厅呢，可能是适合东桥个人的口味，那也有可能不合你的胃口哦。那我们就开动吧。首先第一家来看看，来东京玩一定要吃的寿司。寿司我们推荐的是位在银座的根室花丸回转寿司，タベログ评分 3.51， 价格约3000-5000日币。回转寿司的 CP 值很高，用合理的价格就可以吃到非常美味的食材，尤其推荐鲔鱼大腹、海胆、干贝这种鲜度破表、好吃度就很明显的寿司。海洋是海洋。新鲜的鲔鱼油脂在我口中爆发开来了，不愧是一盘400多块的，干杯啦，干杯啦！它完全是丝绒一般，然后像那种雪糕、冰淇淋一样在你口中化开，然后完全不腥，满满的海味。第二个介绍的是，人气不输给寿司，来东京也一定要吃的拉面。我们要介绍的呢，是在日本的拉面网站上面，目前2020年3月东京都评分第一名位在牧场的面屋吉左右，タベログ评分 3.83， 价格约1000元日币。看一下这个叉烧肉，吃一下。它叉烧肉煮得非常的软烂，然后呢，它这边的汤头啊，其实是用豚骨之外呢，还有海鲜加在一起所熬煮的，所以可以吃到两种不同的鲜味。拉面的部分啊，因为比较难在室内拍摄，所以我们的介绍呢比较简短。但是我们拍摄过的东京拉面十选啊，每一家的汤头，它不管是浓郁或者是清淡，其实都各有特色。而且在它的拉面的面体上啊，不管在 Q 度啊，或者是面体它的整个香气来讲啊，都不会让你失望哦。再来要介绍的是烧肉啦，相信呢非常多人啊在台湾的时候也很喜欢吃烧肉。那我们推荐的店家呢是位在惠比寿的烧肉都西米兹奔。它的タベログ评价呢是 3.67分，价格大约在6000-10000元日币。嗯，哇，这个油脂真的非常的软韧，然后它的那个整个油的那个油花啊，刚一咬下去整个爆开来。我觉得这家店让我最惊艳的地方就是它的服务很好，然后每一道肉都是由店员烤的，然后你可以吃得出就是沙朗的肥啊，然后牛舌的弹牙，然后还有其他就是包含瘦肉的味道，跟每一个都沾不同的酱，是一家非常齐全的烧肉店。它先烤过之后啊，再用那个白酒加海胆的酱汁下去煮到熟，哎，嗯，接下来介绍的是炸猪排。整体来说呢，炸猪排是一种非常豪迈然后小个短袜的料理。
炸猪排我们要推荐的是位在秋叶原的炸猪排丸虎，塔贝洛布的评分是 3.82， 价格大约在1000到2000日币。这家店本身有34个座位，可是我们上次来的时候外面大概又另外排了30几个，在开店的时候，可见它到底有多热门。你看看这个横切面，肥瘦史上最分明，有没有？整个三层肉、五花肉的感觉给它出来，油在这边，瘦肉在这边。哇，它这个猪排很厉害。第一个是我觉得它切的厚度很刚好，足够的厚实，所以你可以充分吃出那个猪肉的厚度，还有那个肥肉的油度。再来就是它的皮炸的很酥脆之外呢，它的那个酱啊，比一般的猪排酱还要再酸一点，我觉得更能够点出那个猪肉的味道。好满足。第五样要介绍的是寿喜烧，那我们推荐的店家是位在新宿的伊吹，塔贝洛菇 3.53 分，价格约5000日币。这家店啊超热门的，我们5点一开门进来，旁边全部都已经预约满了。这家店的店员呢会讲非常非常标准的英文，所以英文沟通完全没有问题哦。这家店所用的是 A5 的黑毛和牛，看看这个油花就知道了。这个 A5 黑毛和牛，哇，那个，我靠，对不起，太好吃，讲不出话。那个蛋黄的甜，寿喜烧酱汁的甜，然后那个 A5 和牛的油脂加上那个牛肉的甜味，哦，超完美。两个字就好吃啊，真的不用多讲了。今天介绍的料理呢，有一部分啊有单独的影片，像是寿司或者是猪排，会放在下面的连结中。第六样来吃汤咖喱，汤咖喱是咖喱的一种变体，那它是来自于北海道的特产。我们推荐的是位在下北泽的ロジウラカレーサムライ，它的塔贝洛菇评分呢是 3.67 分，价格大约是1200到2000日币。然后我们今天点了20种的蔬菜，一起来看看吧。这家店的特色呢，就是他们所用的食材，包含我们今天点的20种野菜，然后还有它的米饭，都是来自于北海道契约的农家哦。看一下里面有哪些蔬菜吧，有这个甜椒、洋葱、秋葵。有这个莲藕啦，小玉米、萝卜、茄子、南瓜，哇，真的太丰富了，讲都讲不完。隐藏在一堆蔬菜下面，其实还有一只超级大的鸡肉鸡腿，好来吃吃看。哦，那鸡肉啊炖得非常的软烂哦，来看它入不入味吧。它的鸡腿卤得非常的入味，然后它的咖喱汤汁呢，喝起来是有一点点甜，然后又有一点点微辣，觉得非常的好吃。第七样介绍的是相扑火锅。相扑火锅相对并不是这么热门的料理，不过呢，它是我心目中别具特色的日本料理。那相扑火锅我们要推荐的是位在两国的相扑火锅巴西。男子汉的晚餐就来吃两国的相扑火锅。这家店叫做巷口巴西，塔贝洛菇评分 3.63， 价格约在5000到6000日币。首先把蔬菜放下去熬汤头喽。哇，超扎实，超大片的肉。接下来吃这个我们点的特选和牛，超大一片。哇哇，它的油花分布的非常的细致，所以一入口呢，满满的油脂肉散布在你的舌头上，然后牛肉味也非常的厚，然后搭配它那个甜甜的汤头，超好吃的。来喝一口它的汤头吧。
后，你点的是鸡肉的汤，所以呢，这个汤你可以喝到鸡肉的香，然后再加上它刚加入的蔬菜的甜味。第八道，我们来吃烧鸟吧。烧鸟我们推荐位在涩谷的鸟竹，它的塔贝鲁库评分呢是 3.7 分，价格大约在2000到3000日币。我们点的是它的套餐，那2000块的话，虽然它只有六样，可是因为这家店每一串的分量都很够，所以应该是可以吃得很饱哦。烤青椒、鸡皮、鸡团子、鸡肉串、鸡肝，还有鸡翅膀。它这个鸡肉啊，我觉得烤得非常的到位。它这个焦焦的地方啊，可以吃得出炭，因为它是炭火烤的，可以吃得出炭香。另外呢，它的酱汁也烤得非常的入味哦。接下来吃一下鸡肝喽。哇！它这个鸡肝，第一个它的分量非常的大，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大、这么厚实的鸡肝。然后第二个呢，是它外表烤的、啊。有一点点弹性，但是里面整个是非常粉嫩的，有一点入口即化的感觉。这个鸡肉团子搭配紫苏的香气，非常的清新。第九样是和风的定食，我们推荐位在银座的阿空梅亚，它是一个以米的料理著称的店哦。它的塔贝鲁库评分是 3.7， 价格呢大约在3000到4000日币。分别是湿鱼的生鱼片，然后有炸的天妇罗蔬菜跟鱼，然后另外还有一个沙拉。这鱼吃起来还蛮鲜甜的，然后配上它上面撒了一些海苔，我觉得吃起来的体验还蛮特别的。先来揭晓一下我们今天一个超级特别的土锅的拌饭，这是加了香菇，然后另外还有鱼肉的拌饭。这是我今天点的主菜，然后它是猪肉的丸子加上酸的酱。这道是烤鸡肉佐以肯，因为它这个饭本身就是一道料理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带大家来试吃一下饭的口味。哇、哦，好香哦！哇，饭，好好吃！这个白饭啊，是我来日本2年吃到最好吃的白饭。第一个，它吃起来非常的松软，然后仿佛可以吃到它的那个。就是整个米啊，还有那个水质非常的透彻，所以吃起来有一点点就是甜，而且还有回甘的那个后劲，真的太好吃了。嗯，然后那种牛丸那个，哦，它外皮是有炸过的，所以外表是酥脆，但是你把它咬开之后啊，里面的猪肉非常的扎实，而且呢吃起来没有任何的腥味哦。最后一样呢，带大家去吃居酒屋。我们推荐位在新桥的清水哈纳雷，塔贝鲁库评分 3.59， 价格约在2000到3000日币。这家店呢是以九州料理为主，那所用的猪肉是日本产的。那这家店也很贴心的，就是在酒类以及食物类都提供英文的翻译，所以如果你是国外人的话，也不怕，只是不会点。这一道是看起来分量满点的牛肠炖豆腐。店员跟我说啊，撒一点七味粉会更好吃哦。我刚刚一入口为什么会有吃惊的表情，是因为它这个牛肠是我吃过史上炖的最嫩的，我一吃下去我还以为我吃到的是豆腐，然后它整锅啊煮得非常的入味，有那个浓浓的就是牛肠的香味。这个是上周屯的烤肉串，这个呢是内脏的铁板烧，然后它的那个内脏在这边啊，上面还要加上满满的泡菜，哇，这个内脏啊跟泡菜真的是太搭了，因为通常我们知道内脏类可能比较会有一点点腥味，所以用这些泡菜啊口味重的可以下去调味，而且它的泡菜以日本的程度来讲真的是辣得非常过瘾哦。它这个团子啊配上烤肉酱非常的香之外呢，它里面的口感很特殊，因为它还有一点点猪的软骨，所以咬起来脆脆的。以上就是东桥私房推荐，东京必吃的十家餐厅啦。如果大家喜欢这个系列呢，可以给我们一些建议或者是方向，我们
可以再企划不同的植物主题的影片。那大家下次见咯，拜拜。